提问肤色已知为两对基因的多基因遗传，很单纯，只有两对基因，也就是 A 与 B。他已经把跟你讲说，有一个肤色基因为大 A 小 A 大 B 小 B 与白人女生结婚，所以他的亲代基因型就大 A 小 A 大 B 小 B， 而白子就是白色白人就是小 A 小 A 小 B 小 B， 身体是白的喽。好，我们来看其肤色，而跟你讲是多基因遗传，多基因要圈起来，它不是孟德尔的显影性那一种，它是多基因遗传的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个子弹。最多可出现几种基因型，问的是基因型哦，不是问表型哦，问的是基因型哦。哪些呢？一样，我们就快速咯。大 A 小 A 乘以小 A 小 A， 是不是基因型有两种？就是大 A 大 A 跟大 A 小 A 两种。而 B 呢，大 B 小 B 乘小 B 小 B 也是两种，就是大 B 小 B 跟小 B 小 B。所以基因型有2乘2四种，哪四种呢？大 A 大 A 大 B 小 B， 大 A 大 A 小 B 小 B， 大 A 小 A 大 B 小 B， 大 A 小 A 小 B 小 B 四种。所以答案是四种。所以 A 就不对了， A 有两种基因型子代， B 有两种基因子代，2乘2四种，不是六种。好，嗯，我怎么知道白人是基因型？你说白子吗？白人，白人啊，当然是没有色素才叫白人啊。所以身高体重最矮的跟最白的就是小小小小，没有任何显性。你这问题问得很好，他可能本来不是尝试，现在是了。课本有写哦，哎呀，你救了我。他说课本有写，还把责任推到别人上。课本有写，最矮的、最笨的，或是最白的，因为智商、身高、肤色都属于多基因遗传。所以可以把自己太笨挂在爸爸身上。你不要零用钱的话，哎，快过年了，你压岁钱不要拿，你就这样讲吧。啊、哦，只是智慧其实还包含后天的练习跟学习。他就是又有这个基因，同时后天又经过激励激发。嗯，好啦，以上是 A。那 B 选项可能会出现具有四个显性基因的子代吗？四个显性就是大 A 大 A 大 B 大 B。你看这样的结婚结果，大 A 小 A 大 B 小 B 跟小 A 小 A 小 B， 可能不可能子代四个都大写？当然不可能啊，我扣零啊，对不对？而且其实最多，你看 B 已经固定，我把子代写在这里哦，大 A 小 A 乘小 A 小 A。是不是一定有个小 A， 然后大 B 小 B 乘以小 B 小 B 是不是也有个小 B， 所以只剩两个位置可以摆了，不可能全大写，因为有两个已经确定是小写了，所以 B 选项不可能四个都显性，所以 B 打叉叉。好， C 选项子代最多可出现三种不同的肤色，对呀、啊，哪三种？我这边不是可以放大写或小写，这边不是可以放大写或小写吗？所以最多有两个大写，也可能一个大写，也可能零个大写，所以有三种啊，一二三，三种。所以答案 C 是对的，哪三种呢？就是零个显、一个显、两个显性，总共三种。好，猪选项可生出具有两对同型核子基因的子代吗？什么叫两对？两对都是同型核子，就是 A 也是小小 ，B 也是小小，有没有可能？可能，因为另外一种同型核子大大大大是不可能的啦，因为不可能有两个都大 A， 两个都大 B， 打叉叉，所以它有可能是两对同型核子，就是小 A 小 A 及小 B 小 B 在一起。所以十一猪是对的。好，生出白人的几率就是零个隐性，讲说零个显性，这个二分之一学小 A， 这二分之一学小 B， 所以二分之一乘二分之一四分之一，有四分之一的子代会是白人，就是小 A 小 A 小 B 小 B 全部隐性。好，以上这一题答案为 C 猪一。请问第四题多选还有没有问题？老师，你说为什么是三种？因为你这个结婚的结果，一号位置可能大 A 可能小 A， 但是一定有个小 A。二号。B 的位置有个大，这个位置可能大 B 小 B， 但是有个小 B， 先问对不对？所以有两个位置可以摆，我可以两个位置没有一个隐性，没有一个显性，零个显性，或是两个挑一个放显性，一个显性，或两个都放显性，两个显性，所以有一号表现型、二号表现型、三号表现型，有三种，分别为零个显、一个显、两个显，所以有三种表现型。多基因遗传就是看你的显性可以有几种。组合就是一个显、两个显、三个显，显性的数量可以有几种，那就是你的基因型的表现的种类。好，这是多选题第四题。